洲的原住民，他戴上一个面具，你就发现说，他们是可以忽然间隐没在森林里面，你不会发现他。他自己也相信，所以我们有很多事的时候，我们发现森林人的生命忽然间出现就出现，那时候我们就看得到他了。这当我们还没想还不想让我们看到的时候，我们绝对看不到他。哦，他躲在阴暗里是这样子。哦，像这个他是在树上，像这个在水边，他忽然间隐没在水里面，他身上的光点跟水的那个反光一样。所以呢，你知道那时候人很辛苦，他要打猎，他骗过动物，他能够抓到他，所以他可以发出这样的讯息。当他不想让你看到的时候，你真的看不到他。突然间你看到他的时候，你觉得哎，他就在那里啊！我刚怎么没有看到他？他一直没有动嘛。可是你觉得他的化妆术也不高明啊，一看就看到，可是当时你就是看不到，很奇妙。哦，这有本书讲说《旷野里的声音》，讲的就是这个族群。那这个族群呢，以大地为伍，他不断的跟大地去交换信息，他会从大地去接收很多的信息。这些人不会生病，他一生病的时候，很简单，挖一个洞，把自己埋在土里面，把自己交给大地，那大地就跟他们交换信息，就吸收了他的病气。哦，所以他是一个我们一般来讲，在人类学来讲，这是土系的。就是他以大地的信仰为主，就像我们一样，我们信土地公也是属于一种土系。我们把祖先排为用木头科，是木系。哦，然后我们的神有翅膀，有插羽毛，那是鸟系。那其实你可以从这个地方，从这个澳洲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像所罗门群岛啦、巴布亚新几内亚很多岛系的地方，看到更原始的生态。哦，那像他们这个就是，他们就。身体是怎么样，他就跟大地完全认同，然后他就化身成大地，他跟大地是完全连接的，所以他就有大地的力量。你像你到寺庙里面去拜拜，拿了一个香，哦，天公嘛，你就想着天的力量，时间的变化带动了一切的变化，你觉得我要跟着力量连接，就跟天的力量连接。你拜土地公，你就大地赋予一切的生命，你就跟地连接了。你拿一个地方拜拜祖先，你就跟祖先又见面了，又在联系上。它是一种连接的力量。我们看到那个布希曼人，他的灵魂连接，他跟所有的动物都连接。那我们现在就跟很多东西都断掉那个联系，那所以我们很多力量进不来。哦，所以现在很可怕。你会看到现在台湾那个自律神经失调的人有多少人？大概有5%，大概有100多万。那所以你到医院里检查，医生都说你没病，胃痛，你胃没毛病，对不对？你说头痛，头没毛病。奇怪，就是自律神经失调，就是属于精神官能症。那还有一种自律神经失衡，就是开始不平衡，偶尔会出现一些状况，脾气变得非常暴躁，睡不着，这样子属于失衡的，有多少？30%，台湾有30%，有690万。那时候平衡跟不平衡，你会发现人类很奇妙，说人是所有动物里面是可以用两只脚站的，而且很平衡。所以人家有形容嘛，说所有的动物今天是马年，他说马是所有动物里面走起来最优雅的，因为它非常会用力，很柔软，所以呢。它不是跑得最快的动物，可是它最耐跑。那我们就问它是最优雅的动物是什么？人。人最善走，我们从不稀般的上看到，真的很善跑，很善走。可是这个能力我们完全丧失掉了。后来我们看不稀般的人，他们在那个后来被他们德国人把在那个奈米比亚这里把他们集中在那个保留区，他们也不能打猎了，就每天。带多少玉米给你们去吃，就把你们养起来，也不让你们打猎，也不过你们什么，就是集中在那个地方，也不让他们去杀动物。他们的能力很快就消失了，几十年以后，他慢慢就消失掉了。那何况我们人远离这个时间很久了，可是这力量能不能被唤醒的？那当然还是可以被唤醒的，那就是我们就一直在想。
怎么去唤醒他。那后来就发现说，跟他所有的宗教绝对脱离不了歌唱、吟唱，所以呢，某种古调，像佛教的很多的经文，基督教很多的那种圣、很神圣的歌唱，都是有唤醒的作用。你自己想是不会唤醒的，因为想是理性的，宗教绝对是感性的。那一定有一个人，他有那种力量的时候，他开始唱。就像我这样的大巫师对那个人唱，他马上痛哭，他就跟他产生一种共振，就把他力量唤醒。所以很有趣。那像他们这个土系的，他每天一定歌唱，对着大地唱歌。那这都属于土系的，那我们也不知道他在干什么。他们在把身上全部涂完了泥巴，就表示他跟大地是连接的，是一体的。泥巴涂了身上，他就是大地，他跟有大地一样的力量。像这个就是说，他们每年一定的季节，他们一定要有很多人，这个涂着泥巴的代表主灵，这个全身黑色的代表恶灵，他们就某个时间有得到某种病，很多人都死掉了。那后来去呼唤主灵，就是他们的神灵主灵来帮忙他们驱逐。那驱逐完了以后呢，每年到了那个季节，他们就很多人出来扮演主灵，那很多人扮演恶灵，他们就开始打，然后从陆地打到海边。那一段时间是像我们放鞭炮一样，乒乒乓乓，乒乒乓乓，那个玩过了，他们年就过了，他们又得到重生了，每个人充满了勇气，那把恶灵全部赶走了。所以这是我们的节庆，随着季节，我们的节庆就是这样来的。可是我们现在都搞不清楚了。好像以前清明节连着清明节，一个节日叫寒食节。寒食节就是那时候呢，像我们现在斋月一样，那时候人是不能吃，不能点火，不能吃热的东西，全部要吃冷食。然后呢，大家在那边吃的时候，就觉得说祖先多伟大，帮我们发明了火，没有火我们都必须晚上活在黑暗里面，吃东西吃冷的。然后是一个月，这个的时间到宋朝还有一个礼拜寒食节，很多人认为是介之推，其实呢，介之推之前就有了。寒食节就有了那表示更早之前它是一种习俗。在寒食节之前，大家就进入到没有火冷食，然后特别感谢祖先把我们带来的火，带来的文明。然后寒食节结束了，清明祭祖，大家一起祭祖，族群团结那后来当然现在也没有了，现在清明节也没有了，也没有什么寒食节，这个都没有了。所以很多的东西，这文化的一种轮亡，就表示我们很多很多的能量没有了，所以我们必须都是要靠健保，靠医生开药，你都一定要走到这一步了，没办法了，没救了。所以我们在研究这个时候，我们觉得很有趣你看，像这个巫师，他每天做事情怎么样？他一定要把所有的恶灵，他早上太阳出来以后，把所有的恶灵呢赶到一个黑森林里面来。我们看到这个森林其他的部分全部是外面的树全部是白的，只有这个里面的树是黑的。那这个黑的地方就是恶灵要住的地方，他早上太阳出来之前要把所有的恶灵全部赶进黑森林里面，就表示说现在不是你们活动的时候了。然后巫师呢，他要做扮演这样的角色所以他会呼唤很多的这一个人，呼唤主灵。当他呼唤主灵的时候，主灵是会出现的那个对是吗？对，所以他会从一个光点变成很多的光点，然后变成人的形状会舞蹈。所以你看的时候，你知道以前讲精灵它是存在的，那精灵一定跟树木有关，没有很多大树的地方是没有精灵的，所以人跟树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人最末死了还放在棺材里最末是回归这个树木的力量是很大的。所以张三丰就讲人是无根树嘛树它的根深入到黑暗土地里面去，
枝芽伸向阳光，那就是生命的原型。所以我们发现非洲其实他们非常尊重，非常尊重树木的。那所以呢，他们呼唤祖灵的时候，他会从一个变成两个，两个变成四个，四个变成八个，越来越多。然后你就跟他一起跳舞，一起唱歌。哦，那你看这个很有趣，这我们称为他是树系的，他生病了怎么办呢？他就可以把自己变成一棵树，然后站在树的旁边站好几天，然后他断掉的手指头会重生。那这是巫术。巫术，就当你相信的时候，他可以回到生命的原点，重新出发。这个很奇妙。你看，你看那边几天几夜，它就变成一棵树。这是两个人哈。没有，那上面是面具，就是它刻出来的，算图腾柱。哦，那你看这个就不一样。哦，你刚刚看到是这个是属于，榕树系的，就是榕树。那这个属于槟榔树系的，才打扮成槟榔树。那你首先不要搞清楚姓张姓李啊，你什么树系你就打扮成什么树，哦，你才不会搞错，认错祖先啊。啊，一样是树系也分很多，哦。那像这个就是他们一生之中每一个人最末都变成一棵树，他的族人他种很多的树，每一个树都是他逝去的先人。所以他有什么事情还是走到树林里面去跟所有的祖先对话。哦，这 很奇妙。您那是蓝莓相片啊。哦，所以你看他这个部分，你可以发现有三个部分跟我们刚才讲的东西很近。它是一棵树，它的某些部分，它的灵魂就像鸟一样，是自由自在的飞出去海阔天空的，晚上他又回到树里面来休息。然后我们的树根的部分就像猪一样，它是好逸恶劳的，可是它很强壮很凶猛，哦。所以我们人有两种特性，一种是看到阳光会叽叽喳喳唱，会海阔天空的鸟，向上飞腾的跟往下打洞的，哦。就我们有两种特性，一种是兽性，一种是灵性。那这两个构成我们生命的一个结构。那所以呢，在圣经里讲是黑暗之子跟光明之子的斗争。所以你们看那个法老王，他头上有两个东西，一个是蛇，眼镜蛇，一个是鸟。在图腾学院，这两种生物呢，同一个祖先，他们祖先都是鱼，海洋生物中的鱼。鱼往上提升的就变成鸟，往下沉沦的就变成蛇。那这两个呢，成为世仇。鸟会去吃蛇，蛇会偷偷的跑到鸟窝里面去吃鸟的蛋，两个不断的侵犯，就两个力量不断的斗争之中创造了更深层的进化。哦，所以在图腾学上很有趣，这两个，那这两个力量是共生的，它不能单独存在。哦，所以他们要同时拥有我们讲阴跟阳两个力量。哦，就是说我们有恐惧的时候就会转变成勇气，它是要转过来的。如果你没有恐惧，也就没有勇气可言。哦，那就是你有没有把这个恐惧变成勇气的能量？它这个转变就是一转，力量就出现了。哦，所以他们一直是往这个地方去。那怎么转呢？以前的很简单，大家围在一起，你相互手牵着一起唱歌，就把大家的气鼓起来了，大家都是感动到了，现在各自回去看各自的连续剧。对不对？你晚上最珍贵的，你睡觉就是要休息，休息就是储备能量嘛。你现在很多人晚上睡不着，所以台语讲你暗时来困个细细细，得你刚练的蛙跳跳，一定的嘛。你晚上睡不好，第二天精神怎么会好呢？没有办法的，就是阴阳不协调。所以现在这个生活就是说，从农业社会转到工业社会这一块。这个转变在几十年转变的时候，我们太多东西没有了。那我们在非洲看到一些东西，昨天南方跟我说我们要弄个热锅村，我就说嗯，很好。说我们在非洲已经弄了，哦，在台湾如果你要弄的话，我们支持你。